为什么不说话？你也没说。再听你说。说了。我们要不然上去吧？上面人多，不方便说话。在这里你也没说话呀？是不是信号不好？啊，这个信号不太好。不是，吵架。我说啊，可退一步，啥事儿不能好好商量？不是哥，你误会了。哎，我懂。哎呀，你懂啥呀？好好的啊，行。